听众朋友，现在是空中书场节目时间，继续为您播送单田芳播讲的长篇评书《乱世枭雄》。汤二虎自报奋勇，要去张武县袍子沟找九只手于毅去交涉，而且理直气壮，夸夸其谈，把张作霖呢给气乐了，认为汤二虎冒虎话。汤二虎有点挂不住了，我兄弟，你哥哥头脑清醒得很呢，咱俩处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你什么时候听说我冒虎话放空炮？没有过。这么大的事儿，我敢胡说吗？我跟于毅确实过，我说话他真听，连大伙都纳闷，得问问呢。你说清楚了，究竟你们俩什么关系？好，我说说吧。他把经过讲说一遍，闹了半天，这九只手于毅是张武县的人，自幼家境贫寒，都揭不开锅，父母常年累月为这个生活奔波，积劳成疾，一病不起，后来爹妈双双故去，就死了，连个棺材都买不起。于毅有俩姐姐，大凤二凤，后来这姐姐没有办法了，自卖自身，卖到开元窑子里头当妓女，用卖身钱给父母安葬了，就剩个于毅流落在张武县县城的街头，抢切糕夺馅饼，就是个乞丐。哎，这小子胆儿也大，居然在张武县街头当了花子头，那么多要饭的都得听他指挥，说今儿个抢哪家饭馆，明儿个端哪家锅，那都听他的。正好二虎从青马坎三界沟到张武县去扫盘子，遇上这个事儿，二虎就乐了，呵，小孩里头还有王子啊，就这样把于毅叫到面前了，说你怎么干这事呢？于毅一开始还不服气呢，后来发现二虎带着家伙呢，他挺赞成，你怎么有这个？嗯，有。小孩你多大了？我今年18。18也算成年人了，你放正事不干，干这个什么时候是头？我想干我干不了。后来二虎一审问，于毅哭了，把家庭的环境对他一说，二虎深感同情，说这么办吧，我挺喜欢你，就冲你这胆子，你跟我走吧，跟你上哪去？跟我走吧，吃我这行饭比你这强得多得多。唐二虎就把他领到青马坎三界沟，跟杜老盼一说，我收了个崽子，崽子就是小土匪，我看这家是个苗子，胆儿大，早晚栽培栽培够把手。杜老盼说好吧，那就拨归你管吧，你负责栽培吧。二虎把他带到身边，日久天长有一定感情了，于毅就老哭，想那俩姐姐，那下了窑子那是人待的地方吗？用肉体和灵魂换钱花呀，早晚得死的呢。二虎说你不必哭，将来有机会我带着你去一趟开元，把你俩姐姐赎出来，这总行吧？哎呦，我谢谢您了。你看唐二虎这人有这时候怎么说的就怎么办，绝不失信。后来有机会了，带着于毅赶奔开元，找的那个窑子，跟老鸨子一交涉，老鸨子挺横，我花钱买的。二虎说我呀也花钱赎，只要你提出个价来公平合理就行，
几经交涉达成协议，唐二虎花了200两银子把大凤二凤赎出来了，要把他们姐弟送回张武县，花50两银子把原来的房子又买回来，又给了俩钱叫他们小本经营。这事儿办得十分妥帖，但是呢，二虎就说：“于毅啊，你要乐意跟着我上三界沟，我欢迎。你觉着干那个行当危险，不愿意去，你还跟你姐姐过日子，我绝不勉强。”于毅说：“我不乐意去，我姐姐既然回来了，我们是一家人家，那我就不去了。至于您老帮我们的钱，帮我们的忙，我永世不忘，将来我过好了一定加倍奉还，等等等。”二虎一笑：“算了吧，这算不得什么，咱交个朋友呗，你心目之中有这么个哥哥就得了。”说这话5年前了，可谁也没想到这于毅三晃两晃成七号了，占据张武县袍子沟，也拉起来柳子，由打10个人增加到20、50、300、500，现在居然有1000多人马。也不知道通过谁联系的，跟东洋人取得联系，日本大佐桥本相中他了，要钱给钱，要枪给枪，因此他发展起来了。没有外援和后台，那是绝对办不到的，结果后者居上。唐二虎早就知道，心说罢了，嘿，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啊，一个人有没有能耐不能从出身论高低，拿于毅来说，妈妈小毛孩子现在成谢号了，唐二虎还替他高兴。但是呢，双方没什么往来，今天没想到出这事儿了。二虎把经过一说，我说各位你们给评评理，他欠我那么大的情，他们三口的命都是我救的，真格的我去了提出这个要求，他能驳我的面子吗？孙烈臣说，这事儿啊也不敢说一定，人都有变化呀，我告诉你啊，当年的于毅是当年，现在的于毅是现在呀、啊。今昔不能对比，但是呢，感情还是能有的。你讲话了，先礼后兵，你去跟他交涉交涉，哪怕要回一半的也行，对不对呢？咱公平合理吧。我们死了十几个弟兄，200来人闹了场大病，能让我们白跑吗？你于毅插手于此事，与陆林的道义也不合呀。我看这事儿差不多。张作霖说，这么办，咱也别说对半分，哪怕他答应给咱们一部分，我们能补偿这个损失也就算了。好嘞，这价码太低了，你交给我吧，我到那就做主了，弄好了呢，一酒开，给咱酒给他留下10成就行了。您带多少人？带人干嘛？也不打仗，我到那他得敲锣打鼓放鞭放炮接我，我就单人独马就可以。唐二虎也挺命，就这样他一个人起了身了。他奔张武袍子沟，张作霖就等他的信儿，盘算的路上来回得5天时间，等吧，等啊，等了一天又一天，等到5天，二虎没回来。大伙一算计啊，这个路上备不住出点什么事儿，天灾病业也在所难免，再等2天吧，还没看。一直等到第9天头上，张作霖就沉不住气了。哎呀，
不应该叫他一个人去。这一旦发生点意外，我对不起朋友。他问张思飞，你估摸着能怎么样？张思飞说，我心也没底儿了。哎呀，这难道真出事儿？不能啊，羽翼这么丧良心吗？张作霖说，这么办，再等一天，他再不回来我去一趟。正说话的时候，一个保险队员跑进来了，报队长，二爷回来了。二爷就是唐二虎。哎呦，这屋子炸了庙了。张作霖头一个大步流星来到庙外头观看，回来仨人，有两个年轻人不认得，从来都没见过面，都骑着马。再看唐二虎在马上趴着，张作霖到近前一看，吓得都没脉了。要没人说是唐二虎，都不认得了。本来他的脑袋比别的人就大了两号，现在能大五号，眼睛都叫人打封喉了，门牙都叫人揍掉了，肋条骨好像没拍折了，是遍体鳞伤，拿绳子在马上花着，怕他掉下来。张作霖一跺脚，呀，大哥，大哥，快抬进去，抬进去吧，把绳子解开。好几个人伸手把唐二虎从马上卸下来，抬胳膊抬腿的把架进保险队。那俩小伙子牵着马也跟进来了。张作霖就问，你们二位，我们俩是袍子沟的，我姓关，我叫关林，他姓孙，叫孙健。哦，那你们这是？我们宋大哥回来的。哎呀，张队长啊，死里逃生啊，他好像没把命扔到袍子沟啊。正在这时，唐二虎明白过来了。哎呦妈，你个祖宗，妈了吧，疼死我了，疼死我了。张作霖赶紧过来，大哥，您醒醒，您觉着怎么样？唐二虎这只神志比较清醒，一看是张作霖，眼泪掉下来了。兄弟，我对不起你啊，对不起啊，羽翼啊，你个狼崽子，又昏过去了。这就问这俩人，这孙健口齿伶俐，滔滔不断把经过讲述一遍。怎么回事呢？唐二虎自吹自擂，单人独马到了张五袍子沟，有辽水的小土匪，就是放哨的，把他拦住，一问干什么的。唐二虎在马鞍桥上把腰板一拔，哼，青马砍三级沟的，我从赵家庙来，唐二虎啊，通知你们大横马你，让他赶紧下山迎接，就说他的恩人来了。是，那唐二虎有一号，就是没见过面也听说过。小土匪不敢耽搁，撒脚乌飞往里边送信儿，挡了有俩钟头啊，连个人影都没有。唐二虎心里就十分不满呐，好你个羽翼呀，妈你干什么呢你？我来了你还不说快点接来，你磨蹭什么？哎呀，也许没在家，没在家也应该给我个回信儿。正在这时，那小土匪回来了，唐爷，见着我们横把了，横把说叫你进去。你说这横把是谁？啊，就你要见的我们大横把于毅呀。他怎么说的？他说叫你进去。说没说请字？没有啊，就说叫你进去。妈了妈了的，连兔子大的人都不出来一个，还叫我进去？好他妈小子，你也太不仗义了。二虎这火就更大了，又一想来办事来了，不能意气用事，骑着马跟着小土匪进了袍子沟的深山，来到聚义分赃厅。下了马，他进了院了，往大厅一看，正座坐着五位。怎么叫五大少呢？五个人，
正座坐这个人，二十挂零的年纪，刀条的脸尖下颌，眼圈发青，这人长得十分薄气。要根据相书上来说，这位是属于忘恩负义的相貌，两只狼眼，稍微有点吊眼角，穿着绸缎虎皮椅子往上面一坐，洋洋得意，神圣不可侵犯的样子。上水手两个上了点年纪的，一个三十来岁，一个四十左右，这是亲哥俩。廖氏弟兄叫大廖二廖，下水手坐着俩人，五十左右，都是胖子，身上带着家伙，这也是亲弟兄大周二周。于义号称九只手，那三只手就是小偷，那偷钱包一个来一个来的，这位九只手可不是说他掏包，就说他手快，双手打枪，管直胆大呀，故此得了这么个绰号。今非昔比呀，当年在张武县流落街头那小模样跟现在没法比了，要不仔细端详端详认不出来了。汤二虎站在下边，把胸脯一拔，于毅还认得我吗？于毅这小子连屁股都没欠，身子往后一靠，看了看汤二虎，也没让他坐下。这小子一点情面也不讲啊，不过说话呢也显得挺和蔼。我说你干什么来了？听说你在赵家庙跟张老嘎子在一起混，混的不错呀，又吃肉又喝汤，要什么有什么，哪阵香风刮到张五袍子沟啊？有什么事儿说吧，最好别拐弯抹角，把牌摊在桌子上。汤二虎点点头，好了，既然这样，有什么我说什么吧。我说在哈尔套你是不是做了波买卖，把达尔汗王的贡品你给接了啊？对呀，接了1000颗人参，5000张貂皮，10万斤大米，还有一部分珠宝。怎么，你问这干什么？哎，我于毅，你懂不懂绿林的规矩？有没有先来后到？你明明知道我们赵家庙在周家店都埋伏好了，我们先下了家伙了，你干嘛半道打杠子你给接了？翻回来我们这么干你答应不答应？过去的事儿我不提了，我奉张队长之命来见你，按照绿林的规矩办事儿。你说这货咱怎么个分法吧？是19是28是对开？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他冲两旁边的大廖二廖大周二周说：“四位大哥听见没？这位跑到这冒虎话来了。”我什么叫绿林的规矩？先下手的为强，后下手的遭殃啊！你赵家庙姐姐，我二话不能说。谁知道你在周家店埋伏？你跟我提不着啊！谁手快谁占便宜？怎么，我舍此忘生做下的买卖，你还想坐地分赃吗？张老嘎子的胃口可真不小啊，你的脸皮可够厚的。我汤二虎，念过去咱们认识，我呀不难为你，从哪儿来的你回哪儿去，你转告张老嘎子放他娘的狗臭屁，我是辞公鸡一毛不拔，有能耐叫他来。哎，于毅，你怎么骂人？我骂他是好的，挠一挠我领的弟兄平他的赵家庙。我知道
他干爹是三界沟青马坎的杜老太，他盟兄是杜立三，你们拿他唬人吗？我不勒他，爱谁谁，这人们不尿他。汤虎走吧，来送客。你说汤二虎从来没遇上过这事儿。哎呦，二虎火旺上撞，用手点指，咦呀，你个狼崽子，你个忘恩负义之辈，想当年我瞎了眼，我不应当拉吧你呀、啊、你居然这么对待朋友，你还有人味吗？你我骂你祖宗。这汤二虎嘴没把门的跳脚，祖宗奶奶三一八的屋就骂开了。这一骂把玉骂翻了，连那四位也不干了，全都站起来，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这纯粹是找死。于毅吩咐一声，拔。唐二虎还没等拽枪，人家上来二十多人把他摁住了，枪也给缴了戒了。二虎再能耐，到了人家这一亩三分地儿，就得听人家的了。绑起来之后就掉到院里了。于毅告诉打，夺得他服了软，夺得认了错了，就把他放了。他不嘴硬吗？看看我的鞭子硬，是他硬。您说这一打好得了？唐二虎是真横啊，打一鞭子骂一声，打得越凶，骂的声越高。最后把唐二虎打的是死去活来。后来于毅一看，天也不早了，押起来。等我们商量之后再做处理，把二虎关起来了。刚要做处理的时候，日本连队长那有事儿，找于毅。于毅说：“等我回来再说。”就这么的，他上了日本连队了。去了三天再回来，大廖、二廖、大周、二周就问他：“横吧，唐二虎还在这关着呢，您看怎么处置？”嗨，有什么可以商量的，把他扣了就得了，扣了就是废了。命两个炮手，就是姓孙的姓关的这两位，告诉他们俩，晚上拿把刀子把他抿了，扔到袍子沟山沟里头，狼拉狗啃，随便。两个人领命下去了。可这两位炮手对待九只手于毅的所作所为极不赞成，而且于毅这小子对待手下人也相当刻薄，对这俩炮手是非打即骂呀。这两个人也恨透于毅了。俩人一商量，咱俩杀唐二虎啊，那是人物啊，他的根儿可是青马坎三级沟的，将来杜老盼和杜立三要追起这个事儿来，谁杀的追到咱哥俩头上，咱是杀人的凶手，咱还活得了吗？哎，到那时候于毅一推二六五，什么事他都干得出来呀、啊。咱是杀人白落两手血，这蠢事咱不能干的。另外赵家庙的张队长不错呀，听说人家那保险队员那福套了，鸟虽鸾凤飞腾远，人伴贤良品自高，我们何必他妈在这贪浑水呢？不如利用这个机会放了唐二虎作为近身之礼，投靠张队长就得了。对对，就这么干，这么干。因此这俩人先把马匹给准备好了，提出唐二虎，说是去执行，实质用绳子把他绑到马上，救出袍子沟，回到赵家庙。这是以往的经过。等唐二虎明白过来，张作霖一核对，这俩人说的一点不假，张作霖哭痛给他们俩就跪下了。二位把我哥哥给救了，就是我张某的救命恩人，请上，受我一拜。哎呦，张队长，张队长，
你折杀我们的杨氏，我们担待不起，担待不起。请起来，姓张的绝不亏待你们。来，马上标明，这二位就算保险队的小队长。哎呀，把俩人乐的。张队长，素闻您了非常慷慨，今日一见果真不假，我们往后一定跟随张队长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他俩下去了，那么就得给汤二虎治病呗。汤二虎拉着张作霖的手，兄弟，我不求别的，我这口气我他妈出不来呀、我要不杀了于毅，我誓不为人。听众朋友，长篇评书《乱世枭雄》今天就播送到这里，责任编剧张红，欢迎您明天继续收听。